反正今天闲着也是闲着，要不我们今天去野餐吧？好主意，我要吃烧烤。行，今天野餐就去烧烤吧。我要吃烤香肠，还有烤鸡翅，还有，哦，你好烦啊！到了地方，你吃土都没人管你。开始烧烤咯！这刚开的炉子就应该先烤一下鱿鱼。鱿鱼有什么好吃的？我要吃鸡翅，快点先烤鸡翅。先烤鱿鱼，鸡翅，鱿鱼，鸡翅，鱿鱼。咱们有没有啊？出来单挑啊！给你机会你不中用啊！糟了，是森林大火，这下怎么办？都怪你！现在好了，这森林大火我们要怎么逃出去啊？听说喊救命就会有奥特曼来帮忙的。那还等什么？不赶紧叫人帮忙，我就快要被烤熟了！救命啊！报告总部，发现森林火灾和受困者，请求总部支援。明白，马上派出支援。终于将大火熄灭了。赛罗奥特曼，你看，这个是烧烤炉，肯定是有人在森林里烧烤，结果引发了森林大火。快叫医疗队！我还找到了2个伤员。定睛一看，是怪兽，莫非这森林大火就是他们放的？你们2个来这森林是要干什么呢？我们是来旅游的。没错。旅游？那你们的什么东西不带就旅游吗？你们为什么这么紧张啊？哎呦，我脑袋好晕，我倒了。我也是。可恶的怪兽居然装晕倒！小伙伴们，你们知道是谁造成森林大火的吗？快来评论区告诉我吧。